家好，我是 Tony， 这个是我做第二间积木房，然后它功能是面包，卖面包的地方，就是面包店。对对对。可是有附设在里面用餐哈、附设在里面用餐。好，那开始介绍它喽，比较特写。从外面这个正门，这边是正门、对。然后前面这个一点一点的是碎石之路。嗯，好。然后旁边这个都是火的照明的。嗯，哪里有火？这个一小支这个。我看一下，真的有火哎。哦，那是算是照明的路灯哈。然后这些窗户都可以自由打开。你要不要打开看看？可以播一个歌吗？好播吗？哦，可以，好。好，先打开一个。好，那还有呢？然后这边有一个斜斜的挡雨棚。遮雨棚。它可以放下来吗？可以，它可以自由的调整。嗯，可以一片一片调哈。好，那还有呢？墙壁有点歪，它本来是做歪的吗？墙壁。哦，对对对，它的柱脚是斜出来的，那它就。这个。后面这边有三个后门。三个后门。都可以通往后院。好。那有两棵树造景。对，造景。然后有外面还有桌子可以在那边吃东西的。对。然后再往这边看，它是斜瓦，对，它是斜瓦。那有什么特色吗？屋顶上，然后它屋顶上这边你有看到一个透明的部分，它是一个采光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发现当我盖完的时候，这个部分会太暗，所以我借由这个透明的地方，采光，然后让你比较不会那么暗。好，那你现在可以打开屋顶，屋顶是可以掀的哈。对。然后为了要打开，是有把这个烟囱设计是可以弯曲的。哦，是哦。哦，那个还有可以给它撑住哦，好可爱哦。然后开始介绍它的内部。你从里面这边看，你就会看到金刚狼在卖面包。然后还有咖啡啊什么的，还有披萨。里面真的有面包哎。还有一个烤披萨的地方。这个是烤披萨的。怎么会刚好那个你自己做的？就好像一个那个呢 ，oven 对不对？对。烤箱哎。然后从这边看有一个楼梯，它可以走到二楼的观景台。这边可以走上去。走到二楼的后面嘛哈。对。哦有。然后呢？然后这边有看到一个咖啡机，有，我刚刚看到，好可爱，还有垃圾桶。对啊。刚，什么狼啊？金刚狼。在卖面包。好，然后再转到后面一下，旋转一下。好。所以说这个都是什么材料？这个原先是一个海盗船。所以把它拆解下来，百分之多少？有99%全部都是。海盗船的材料，对，然后用的淋漓尽致，对。可是那白色的柱子就不是哈，有一点白色，转过来。这个是有点黄黄的柱子。对，那是用别的，用什么的？用伦敦铁桥剩的。好，然后回到正面呢，把它弄下来。好，所以这个第一个房子是钢铁人的家哈。第一个。对啊，钢铁人的。这应该工作室。真的吗？对啊。好。有一个伦敦铁桥，然后伦敦铁桥的房子，对，那这是第三栋哈。好，拜拜。